创板第二。今天将会迎到精彩节目呢，由我主持人巧巧，大家做伙伫咧遮吼，一个快乐轻松的这个吼，在彼时阵的这个时间吼，那我们的节目相当的精彩。阿妈特别感谢的来听到呢，我们的技术美编哦，我们的刘世敏刘董，以及我们陈美英、刘亮伟，以及我们龙德汽车公司来大堂去大堂站哦，共同的来进行。大家呢，蛮叫这个来听到的所有的好朋友，大家做伙来给咱做指标。那么这里好，今天这里咱的新的比赛，大家做伙祈求，会当祝福平安、风调雨顺，大家让咱在地大吉、顺心如意、平安顺心、叫在地在吉利。会当在输到会当呢，感谢哦。真的感谢大家这么支持。
坚持啊，是，知道主持人要站站五个小时，真的很辛苦，可以穿布鞋，可以穿布鞋哈，所以你等下跑广场跑两圈，十圈也要，十圈，好，但是我看你要怎么开车回家，有没有加钱？没有，他算了，早上的运动啊，最近呢这个哈年纪稍微增长哈，是体力有限，体力我们留在体力的地方，好，我们的小弟待会再上高。神主姐呢？是保佑你能够顺顺利利在大学。好，谢谢那大叔，那个点收站，三弟好啊，谢谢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静，把你的卡好不好？你的脸小刷几卡好不好？可以，我很瘦，我很瘦。我想看看，我离。